大家好，我是葫芦锤子哥。然后我现在经营一家这个板面店。然后今天我给大家说一下这个板面店里头它需要用到的这个几种测量工具，比如说测重量的，这个测油温的，就是它这些测量工具，我给大家介绍一下，看看这个都有什么板面店必备的测量工具啊，给大家分别看一下，介绍一下。这个小秤，在熬料的时候，就是眼前这30种左右的这个调料，熬这个料的时候可以用它来称，非常精确，精确到克。然后称盐、称碱，和面的时候也用它。然后称味精、鸡精的时候也是用它。然后第二个，这个秤，这个它的这个测量范围、称重范围还是非常大的。比如你灌液化气，是吧？液化气它分量是不是足？然后可以用这个称。还有和面的时候，能把50斤一袋的面整体的给它提起来，用这个钩。然后还有就是你平时买个东西呀，回来之后称一下，看看给的是不是够不够。然后第三个，这个是这个熬料的时候测量这个油温用的。这种电子式的油温计，它显示的比较迅速。我原来有一个针式的，需要把它插到油里头，老半天，和那个体温计一样，慢慢的去升起来，那个非常不方便。这个是一瞬间就把温度给你显示了，就知道多少度了。然后第四个，这个就属于多功能了。比如说你称面、和面时候的水，这些都用它来称。这些就是你干板面的必备的这些用来测量的工具。测量这个重量的，测量温度的，这4样是缺一不可。你最好看完加个关注再走，否则就走吧。